主料，牛肉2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青椒一根，红椒一根，香葱三根，生姜一块，生蒜三颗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好食材，牛肉洗净，生姜切丝，青红椒切条，香葱切段，生蒜切片。切牛肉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小条，油锅烧热到油，加入牛肉翻炒片刻，再加入葱姜蒜焯出香味，加入青红椒，加入食盐，加入孜然粉，撒入少许芝麻，翻炒一下，关火起锅，装盘，很香哦。烹饪技巧，牛肉一点不要顺着纹路切，要逆着纹路切，牛肉才不会老。如果先用生粉腌制一下，应该会更嫩更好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